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我是依安，那我是塔斯马尼亚大学在台湾的这个驻学校的代表，驻台湾的学校代表。那专职呢，就是说，如果说你有申请上的问题啦，学校上的问题，任何的申请上的问题的话，你都可以透过那个读会来询问我，这样子都没有问题。那我现在先开始我的这个演讲哈，介绍一下就是塔斯马尼亚大学。那个塔斯马尼亚大学呢，它是澳洲排名第四的古老的学校。先跟大家讲一个大概的观念，就是说可能有些人没有听过塔大，那塔大是在哪里？它是排名怎么样子的学校？塔大呢在澳洲是排名第四名古老的学校呢，它也是非常有名的这个所谓的 Sandstone University 之一，这个砂岩学府哈。那这个砂岩学府的话，它有六个著名的大学都是这个最有名的那个砂岩学府里面的一员。那塔大也是里面的一员。塔大一个综合性的大学啊，它涵盖了理工、文学、法学、教育、医学、健康跟经济商科啊。那我们今天会着重在这个医学院的这个介绍。然后呢，塔大的学术排名呢，在 QS 里面是排全球前2% 的学校，真是很不错的一个排名的学校。稍微介绍一下塔大的地理跟这个一些资讯哈。那你可以看得到，在我的 slide 上面的话呢，它在澳洲墨尔本的最南方下面的一个岛屿。对，我们是一个岛屿，所以呢，我们是没有跟本岛相连接的哦。那它是澳洲唯一的一个岛屿的州哦。那它呢本身跟台湾比起来的话，是台湾的1.7倍大，但是呢人口呢就只有50多万居民而已。其实稍微算一下，好像是台湾的二十三分之一左右的居民的跟人口。那它呢是一个四季非常分明的一个岛屿哦，它春夏秋冬都有。但是呢白天的话，它冬天的话，它基本上平地不会下雪，跟台湾一样哈，平地是不会下雪，要到山上的时候你才会看到会有雪覆盖这样子，所以气候是蛮宜人的这样子。那它的这个距离的话呢，我刚刚有讲，从墨尔本的话坐飞机差不多60分钟就可以到了，50分钟左右啦。那从雪梨的话差不多1个半小时。它这个岛屿呢，它是40% 呢，它现在都是被列为这个世界的自然遗产，所以你可以看到很多的绿地，很多的保护地跟很自然原始的一个风貌。所以呢，我很自然的，你也会看到说这个岛上的这个很多的进口哦，它都是管严制的严格的控管的，非常的谨慎当中哦。不管你是带农作物啦，一些东西，你基本上都不能带进来。它出口可以，因为它有着世界上最干净的水，最好的空气，没有污染的、啊，几乎零污染的空气跟土壤，所以它出口到其他国家是没有问题。但是它进口的话，它抓得非常的严格，这样子。塔斯马尼亚的塔斯曼这个州呢，它的这个capital， 它的那个首都呢叫做 Hobart。那是在这个比较 南方右下角的一个地方，这样子。那我们刚刚有讲到嘛，它夏天20几度，那冬天的话不会到下雪，平地不会到下雪的时候，而且你看我的 hashtag， 它有全世界最干净的空气水哦。那其实也是少部分的地方呢，你可以看到南极光的一个非常漂亮的一个地方。而且南极光的话，它是跟北极光不一样，南极光是有粉红色的哦，所以你只有能唯一在塔州呢看到一个粉红色的一个南极光这样子。好，那我们继续，稍微介绍一下，我们有四个校区，那当然就是有本校区、新校区，对不起，本校区跟 Launceston 哈，我们都叫它朗塞校区。那本校区的话呢，就在 Hobart， 就是在我们 Hobart 的这个首都里面。那另外一个呢，还有在左上角这个 Burnie 这一个地方，然后还有一个我们有在雪梨哈，一个雪梨的校区。在 slide 上面呢，我没有放上去。其实我们在墨尔本呢，还有一个中心，哦，但是墨尔本中心的话呢，我这边稍微口头解释一下，我们墨尔本中心呢没有提供任何有关的健康与医学院的科系，就只有提供商学院跟IT 相关大学硕士都有。雪梨校区呢也没有提供雪梨校区有，雪梨校区的话只有提供我们的这个那个叫什么 nursing， 我们大学部的 nursing 2年制的，我在雪梨校区提供。而雪梨校区给国际学生的呢，也只有这一个科系你能申请。那其他的校区的话呢，我们等一下会稍微做一些的这个解释。好，那霍巴校区的话呢，我看一下。那校区的话呢，它有两个就是你可以看到下面左手边这一边，它有一个城区部跟一个校本部。你现在看到那个下面这边的话，它是校本部。那因为呢致力于因为另外一点就是塔州
塔大也是塔州唯一的一个大学呢，所以他背负了非常大的一个责任，要把岛上的教育率、普及率都提高跟扩展。哦，所以呢，我们也因为这样子把小本部的一些科系呢，比如说像我们刚刚讲的医学院、哦商学院，我们都拉到现在的所谓的城区部去。所以到时候呢，医学院它是在城区部里面上的，所以是在市中心，设备也很好。哦，那另外一个呢，我们刚刚有说到，就是我们的朗塞校区 （Long System） 的话呢，它就是针对我们的这个那个澳洲海事学院、比如说物流管理啦，那海事管理啦，这一些、都在我们这个朗塞校区里面。Burnie 的话呢，它是比较小一点的校区，这个我们现在这边就不会讲。我们台湾大部分的学生呢，都是会待在那个 Hobart 校区或者是朗塞校区。那大学部的一些 nursing 的话，有些会到雪梨校区去这样子。好，就看一下我们的这个 strength 在哪里哈。我们排名的话呢 ，QS204 的排名。我们非常非常杰出的是我们的海洋与这个南极，对不起，Marine and Ocean Engineer 海洋与海洋工程，哦，还有一个我这边可能没有写到，就是我们的一个南极，学习也是非常非常的知名，哦，不管是我们的大学部或者是硕士部的课程，是怎么样，硕士班跟大学末都是在你找不到有。课程是有关于南极的学习，那不管是南极的 biology 啊，这些如果说有像有兴趣的学生也可以来稍微多了解一下。其他的呢，像测量哈、那跟我们这次演讲相关的，比如说是护理系 nursing， 还有呢这个药剂系，我们的排名都相当的好、在 QS 上面的科系的排名。我们另外一个非常喜欢强调就是说因为我们都走在我们的因为我们 的学校呢走在这个气候变迁的第一名，所以你可以看到学校在这个 climate change 哈 climate action 的这个方面呢，我们连续两年2022、2023年都在全世界排名第一名的一个学校，然后呢是下面这个我们的影响力哈世界影响力学校呢，我们目前是排第五哈，也是全世界排名第五的学校。那这个一路走来都很不容易，因为影响力的话，你看它的评比哈，零饥饿、性别平等、气候跟优质教育。哦，还有良好的这个健康跟民工福祉这一些等等，都是排名进去的这样子。好，把这个移开一下。好，那我们学校呢总共有四个学院哈、那我们今天有医学所以艺术、法律跟教育学院，另外一个呢商学院跟经济学院，然后另外一个呢第三个是科学与工程学院，第四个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健康与科学医学学院，就是 College of Health and Medicine。然后呢，这个是我们的 College of Health 里面的所有提供的科系哈、大学部的跟硕士部的，所以你可以稍微很快的 skim 过去。我们大学部呢有提供这个医学系的哈、的 Bachelor of Medical Science and Doctor of Medicine， 还有呢大学部我们还有Pharmacy 药学，然后大学的话呢 Nursing 所有的 Nursing 都有，那 Nursing 有两年跟三年的，还有呢 Biomedicine 生物医学，然后大学部的还有 Health Science。还有这个 nutrition, exercise, sports 这样子，那这个呢，dementia care 的话，失智照料的话，也是现在很火红的一个学习哈。为什么？因为这个是一个大趋势，因为很多的我们现在是一个老化的一个社会嘛，所以呢，这个 dementia 的这个照料呢，会对未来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 demand。好，然后呢，对这个 psychology 方面的话呢，我们还有大学部的 psychological science 这样子。那我有绿色的 highlight 起来的部分，就是我今天会介绍到的一些科系，所以我们会从这个 Bachelor of Medical Science 跟 Doctor of Medicine 开始介绍一下。好，所以说如果你有大学部要升高中要升大学的话，你对医学有兴趣的话，那现在这个你可以稍微注意一下。Location 只有在 Hobart 上课，然后这是五年的哈，它也不是学士后一哦，它就是你高中毕业就可以申请，也不用经过 Foundation 的 year。好，那就如果说你是台湾的高中三年读毕业的话，你就可以来申请。那当然你的分数要有到我们的要求哈。那我们的要求的话呢 ，High School 的高中三年平均要有90分以上。那你如果平均没有90分以上呢，但是你的学测有到51分以上，你可以拿其中一种就来申请就可以了，并不需要每个的都达标哈。所以我们也收。你高中成绩90分以上，或者是你的学测叫做 GSET 51分以上，或者你可以考 SAT。你如果说是国际学校，你考的是 IB 的话，就要34分。你说所有在你的高中这个学程里面呢，你一定要有学到 Chemistry 哦，化学一定是要。那当然，这个你既然就一个疑问，那我的Chemistry 要几分？最好落在75分哦。那如果说你在65至70几分的话，学校应该会转到这个系上去，请他们去 admission 会转到系上，请他们去评估。哦，那当然就是
绝对不可以 fail 掉就对了。另外一个呢，要求的申请呢，就是一定要有 ISET 的话，就是你在澳洲的所有的医学院或是你读生命科学的话，都要会的一个入学一个考试，那一定要170分以上这样子。当然雅思你如果是国际学生的话，雅思不能缺少。雅思呢，我们要求 7.0 如果你是总分 7.0， 你的小分也要 7.0， 然后呢大家都会非常重要的就是他的学费呢，一年大约在150万台币，我74950的澳币，那大约在台币150万左右。好，那他一年呢，我们的开学日期就在二月，每一年的二月，所以你今年二月其实你已经 miss 掉了。如果你是 aim to apply for next year intake 2025年的二月的话，基本上你现在二月三月就可以递出申请，因为我们的 admission 的话，它是用 round 的方式，比如说会有四个审核时间点，那五月基本上会是第一个审核时间点，所以你如果说你有兴趣的话，你基本上从四月三月就可以申请进来了。如果说你高中还没有毕业没关系，你也可以先申请，然后到时候递高中毕业的成绩单交上来。我们这个课程申请是不需要 interview， 医学院的申请是不需要 interview 的，所以跟很多其他的医学院不一样。好，我们的优势在哪里？很多人说啊，那你是在岛上，岛上好吗？当然岛上当然好。为什么？因为刚刚我一直在强调，我们是岛上唯一的大学，所以呢，我们背负着不只是教育这个部分，也需要帮当地产出很多的好的医生。所以呢，当地呢有三个医院 ，Hobart 自己一个医院 ，Launceston 一个医院 ，Burnie 也有一个医院。这三个医院呢，都是我们自己的合作的实习的一个地方。好，所以这个对这个我们当地的这个塔大的医学院的学生来讲是非常大的一个优势。而且呢，他一至三年呢，你从一至三年第一年开始，你就会接触到病人，你会开始跟着教授去问诊，去听诊这一些，你第一年级你就会接触到，所以他是一个非常 practical， 你不会是只有说哦在旁边看啊，或者在教室上课，他会就直接带你到这个病床跟医院里面去。四至五年呢是非常 critical 的哈哦，因为学校呢为什么四至五年是你的临床的轮转的机会 ，rotation 的一个机会。那如果你在其他的学校，可能学生比较多，因为一动辄几百人哈。那我们学校的话，相对的总全部的学生量会比较少。那我们的这个rotation 的机会呢，你就可以跟学校表达你自己对医学院的偏好，比如说你是比较骨科啦、内科啦什么科，那你在这个轮转的时候呢，因为你一定要 rotate， 你就会 rotate 到自己想要的这一个科系去，那对你自己的以后的这个placement 呢，都会有非常大的一个帮助。然后这个呢，我刚刚讲到placement 啊，就是这个实习的几率，实习的机会嘛，哈。那我这边用红色的字一直在强调，它是100%的 intern success rate， 哈 ，including international student， 这个并不是每一个学校都可以做到的，哈。那他可以做到，就是说你都不用到其他的州去说我要做这个实习。其实其他州的有些学生呢找不到实习的机会呢，他在我们岛上，他会到我们岛上来找实习的机会。然后呢，这个是我们学生呢都已经把实习机会拿完了之后，才会放给其他的州的学生来申请这样子。另外一点呢，这个国际学生呢，塔斯马尼亚国际奖学金呢就不适合用于医学院的学生，医学院的学生就没有给奖学金的这样子。好，所以你可以看得到左边的这个是医学院的这个precinct， 好，那整个的区域都是我们医学院的这个地区，然后我们医学院呢跟 Hobart Hospital 也连接在一起。然后下面这边呢，就是左边就是 Hobart Clinical School， 那中间呢是在我们刚刚讲的朗塞校区，在右边上面的哈的一个 Clinical School， 然后最右边这个呢就是在 Burnie 的一个Clinical。好，我们现在讲的是大学部的，还是大学部的哦，所以Master 的学生bear with me。Pharmacy 的话呢，我们有几个亮点，是澳洲唯一一个提供三年制的 Pharmacy。好，但是呢，你在三年里面把四年的课程全部读完，然后在三个校区我们都有提供，而且呢，重点是它也是100%，好，毕业生在四个月内就可以找到工作。其实我有跟一个Pharmacy 的学生，今年刚好他毕业聊过，他说呢，其实100%这个完全不是一个问题。他说其实是工作的强度，他说因为 Pharmacy 的人非常 in demand， 好，那非常需要这个人才。他说有时候他工作上会有 overload， 时间上会比较多，他说这个是强度，工作上的一个强度，希望读这个 pharmacy 的学生呢自己能扛得住这一些。他说工作绝对会有，但是你就是要知道说这个强度你能不能扛得起来。好，所以呢，我刚刚讲到我们这个是澳洲唯一一个三年制，把三年里面把四年的这个学分跟知识全部都读完，那它也是只有这个二月开课，这就一月二月份这边开课。学费的话呢，大约在一年在80万左右，所以你三年读完的话，差不多在240万大学部这样子。高中呢，你需要有75分以上，平均75分以上，但是呢，你要有
化学跟数学。我们刚刚讲说医学院只要化学就可以了嘛，但是呢 pharmacy 的话你就一定要有数学。另外一个好事是好优点是说它的雅思要求就比较低一点点，它只要 6.5分的雅思，然后那个小分的不要低于 6.0， 这样就可以了。好，那这个是左边这个是他三年的这个 timetable， 你可以看得很清楚，从一年级就全部都是在读书。好，那二年级的这个中间这边呢，它就会有pharmacy skill in practice， 然后第三年呢，大部分的时间你都会在这个 practice， 就是在 placement， 在做实习这一边这样子。哦，它虽然它四年总共有四年总共有八个 study period， 我们就会在挤在三年内，第一年上三个 period， 哦，第二年上三个 period， 第三年呢就上两个，哦，把它上完。然后呢，总共有450个小时的 placement， 我们还是可以把它很完整的规划在整个的实习课学习课程里面。所以呢，你毕业的时候呢，你就是一个具备有非常工作能力的一个药剂师这样子。好，那这个在最下面我有写，它可以 package with language， 就是说，万一你的英文不够好的情况下，考不到你考不到6.5跟6.5，或有一些考不到6.0的时候呢，它是有英文课程可以搭配的，所以你也不用太紧张。好。我们现在看到是 nursing， 哎，糟糕，我们时间过得有点快哈。那我讲快一点点哈。nursing 的话呢，我们有两种，一种是两年制的，一种是三年制的。如果说但是也要看地区。如果说你想要在首都 Hobart 读书的话呢，你的高中成绩一定要80分以上。但是因为它是 quota， 它就有名额限制的，所以呢，它名额限制其实非常少，5个、7个、8个，我记得今年不太多的名额而已。所以大部分的学生呢，还是会选择在朗塞。或者是有些喜欢在大都市的，就选择在我们的那个雪梨校区去。那也是他这个我们的护士OK， 对不起，我们的这个护理学士出来呢，你就是一个有证照的一个护理师，你就是可以直接到工作上衔接上去。他的学分呢，大约在一年在78万台币左右，37,250个的澳币这样子。他的雅思跟医学院要求一样，他都要7分，小分也要7分，而且他不能 package 英文这样子。那而且他还有另外一个，他的 offer 呢，2个礼拜就会过期，所以你申请的时候呢，你如果拿到 offer 的话，2个礼拜内你就要决定说你到底要不要接受，因为他非常非常的抢手。我们目前2月份开学的话，我们的 Rosell 这个雪梨的 Longsaston 的 Hobart 的全部的学生都已经满了这样，所以如果这是要读 nursing 的话呢，你真的也要要快一点这样子。好，另外呢，我们现在三个，我们讲了三个的大学部，我们想到的现在呢，就是我们要讲硕士的课程。好，那我们硕士第一个要讲的呢，我们现在讲，我们今天会讲到两个，刚刚讲到的两个硕士可能都是在我们学校非常非常的抢手哈，那出来的这个工作机会呢，也都是非常非常的高的哈。那其中一个呢，第一个呢就是 pharmaceutical science， 就是制药科学，那也是现在也因为口虑的原因，所以这个制药科学呢，最近这几年非常非常的夯哈。那它是一个全球认证的一个。资格，如果你读完这个两年的硕士之后，然后呢，你可以在业界上班，你可以在研究室里面，或者是呢，你可以继续读哈，读一个博士班也是可以这样子。好，这个Master of Pharmaceutical Science 的话，它也是两年的课程，然后呢，它比较弹性一点，它2月跟7月都可以申请。好，那它的学费呢，大约在台币70万、35万、45,000。澳币左右，那他只有在 Hobart 有而已，你也没有办法到 Longsaston 去，他只有在 Hobart 有提供这个课程。为什么？因为他很多都需要用到他的这个设备，那就是在医学院而已，所以他我们也没办法提供到其他的这个校区里面去。好，你大学呢必须要什么呢？必须要是 science 背景的，比如说呢，你必须要有比如pharmacy 的啦， nursing 啦， dentistry 啦， laboratory 啦，nutrition， 只要是健康科学这方面的，你都可以有背景申请。然后呢，成绩的话呢，65分，好，那雅思的话6.5分，这样子就可以申请了。下面这个你看它的平均工资，它平均工资的话呢，有九万澳币，那九万澳币的话，差不多在180万-190万台币，所以它是非常好的一个工资，而且它每一年的这个医疗健保行业的增长率是14.2%，好，那所以这是非常非常有前景的一个科系。这个呢是这个图画你可以看到，是我们越南的一个学生呢，他读了这个科系之后呢，其实他也有研发出一个，不是他全部了，但是他有他跟他的团队研发出一个新的药品，然后呢现在有被药商收购，所以他就直接留下来，然后也移民成功了，就在家，然后也是留在这个后巴里面这样子，所以他是我们学校非常非常好的一个杰出校友的一个例子哈。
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所谓的 laboratory medicine， 第二个硕士班我要跟大家推荐的哈，那这是检验医学，其实就是我们的检验师。那检验师呢，他是也有 quota 制的，就是说他是有限制人数申请。那他的好处是，因为每一个人都要有机器嘛，所以一定要限制这样子哈，他是一对一的一个教学。然后呢，他第一天进去你就一定在这个一个实验室里面，然后你会有老师跟你对接这样子。好，这个医学这个医检师的硕士呢，两年的，对不起，他只有二月入学哈、哦，所以如果你要申请的话呢，今年二月其实还来得及，因为我们台湾毕竟我们台湾学生的话，他的这个签证不太会有问题，所以你如果现在申请的话，到二月的，如果说你已经什么东西都有了，雅思也有了，现在申请其实是还来得及的哈、哦。但是呢，他的location 会在 Launceston， 在朗塞校区。那朗塞校区呢，它也是一个很漂亮的校区，它是我们塔州第二大的一个城市。那在那边的话呢，学费也比较省，生活费也比较省，好、哦，那这些都是对这个读这个医检系学院来讲是一个优势的一个地方。学费大概在81万台币一年，那两年的话就差不多在160万台币左右。我们等一下会讲到奖学金，不用担心哈、哦。那一样，它这个也是需要你有pharmacy nursing 哈、哦，这个 science 跟 health space 的这个 degree 的背景的大学哈、哦，你才能申请。成绩要求。不会太多，65分。我们的佛心的这个成绩要求非常非常的佛心哈，而且你雅思只要6.5跟6.0就可以了。它有三个 major， 有一个是血液学跟微生物学，还有另外一个是临床化学哈 ，clinical chemistry， 这三个你可以去选择这样子。这个课程呢，唯二在澳洲唯二有获得这个澳洲医学跟临床科学协会这个 AIMS 的认证，全澳洲只有两个硕士班有经过他们的认证，所以呢，你不选你如果真的要读这个这个医检医学硕士的话，我们会是一个最好最好的一个选择这样子。好，医检师你可以在医院啊、实验室啊、制药厂啊、兽医啊这些工作。好，我先来讲一下我们的 scholarship， 相信大家都非常想要知道哈。我们的 scholarship 的话呢，最多可以给到25% 的 scholarship， 就是你的学费的 scholarship 的25%， 而且不是只有第一年，是照你的这个学习的年限。好，那你如果是三年的，他就给你三年。基本上除了那个医学院不给奖学金之外呢，其他的科系呢，大约你的成绩落在比如说在80、85，好，学校就会帮你自动申请到奖学金。所以你在申请的时候，你并不需要特别说哦，我要申请这个所谓的Tasmania International Scholarship， 包括硕士也是一样哦。硕士跟大学部，你的成绩呢，只要在80、85中间呢，学校就会在你申请的时候自动的帮你申请这个奖学金。好、哦，85比较有希望，80要看那一年当年的申请的这个量这样子。那如果你有收到的时候呢，他就会跟你的 offer letter 一起给你。所以你打开 offer letter 的时候呢，就有点像你中了六合彩啊，我有 offer 啊，我有奖学金，两个都有，那就很恭喜你。或者是说啊，我有 offer， 但是我成绩没有那么好，所以我就没有拿到25%的奖学金、哦、所以这个就有一点点小遗憾的地方、哦、但是我是希望大家都能够有好的成绩拿到25%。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宿舍。我们的宿舍的话呢，很新，在校本对不起，在城区部的宿舍。非常非常的新，也非常非常的方便，它就在市中心，而且它是三栋连在一起的，单人的、双人的都有，所以很好的一个选择。这个只是稍微比较一下，就是说，如果是你在学历，我一直在强调，读我们学校的话呢 ，CP 值很高，是为什么？第一，学校排名真的很不错，哦，在排名在300左右。但是如果说我们的医学院跟我们特别其他的科系的话 ，nursing、pharmacy 的话，我们排得更高。第一，然后我们的学费呢也比本岛的一些学校呢来的便宜一些，好，这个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 living cost， 我们的这个宿舍的话，也会比本岛的大城市的来的再更省钱一些。所以如果说你看雪梨，它一个礼拜的话大约在468澳币，那大约是在差不多一个月算起来差不多在3万5、3万6台币左右。但是如果说你是在 Hobart 的话呢，一个月大约在25000左右，好、哦，那在 Launceston 就更便宜了一点点，它就在大约在20000左右。那我说这个 Hobart 跟 Launceston 我们的 accommodation 的就是包水包电，好、哦，那当然还有包学校的 WiFi 这样子，哦、所以这个都已经包在里面了，不包吃肉，吃死你自己。好，塔大呢，它有它像 Harry Potter 一样，它有四个不一样的这个社群群组哈、哦，所以呢，比如说这是照你的生日，那你可以把你自己对号入座，看你的生日是什么。那比如说像我自己是 April， 那我就是 Tiger 的这个家族。哦，那 Tiger 家族呢，就会跟 Devil 家族呢，常常比如说联谊啦，或者是出去比赛啦，不管是运动上面的比赛，或者是去泛舟比赛啦，什么比赛都有。哦，所以常常在四个这个家族里面呢，有不一样的活动产生，所以这些都是透过很多的不一样的活动，让学生产生对学校的连接跟
社交上面的连接，因为呢，我们毕竟是在岛上，所以呢，人与人之间的这个 connection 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学校也会办很多不一样的活动，学生会也会办很多不一样的活动，让大家都能连接在一起，然后呢，给大家非常不一样的跟不同的这个程度的一个支援这样子。所以到时候如果说你有读的话，也是会变成我们这个社群其中的一员的一份子这样子就对了。好，那我就很简短的介绍到这里。那第一个问题是有学生问说，我目前已经大学毕业了，然后之前是商科的，虽然还有办法申请就是你们大学部的医学系药学系吗？可以，其实我们学校现在的话呢，也给那个但是你的高中有读过 chemistry 吗？应该是有的。如果你高中有读过 chemistry 的话，没有问题。你大学读完再来读我们 的医学院是没有问题的，而且非常 不会被那个学历影响到签证之类的。不会。OK， 好。那第二个问题是，学生问说，二月入学最晚什么时候要申请呢？因为还没有考雅思，怕五月的第一批会赶不上。你看你申请的是什么科系，比如说如果说你是申请我刚刚讲的那几个有 quota 就是有限额的这个科系的话呢，其实都已经过了，比如说医学院的话二月份的他在十一月底已经最后一次的审核已经都过了，所以如果说医学院的话会非常建议在如果说你是申请2025年的话呢，你最晚最晚最晚不要超过十月底申请，最晚最晚了，我是帮你拉的最晚了这样子，所以最尽量能在4月、5月、6月、7月的时候递出申请，那是最好，因为它是 round 的，它的审核是用那个不一样的日期，第一批五月，第二批七月，第三批九月，第四批十一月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尽量在上半年完成申请会比较好。那如果说你刚刚看的课程它没有 quota 制的话，好，他就是说没有，不是那个限额制的话，基本上到你现在还没有考雅思，但是你如果二月要入学，你如果最近能去考雅思，然后考过的话，基本上你还是都来得及啦。嘿，因为签证的话，我们都可以到当地再去拿，或者是这个到时候再讲，就是说签证不会是一个问题。对 ，OK， 台湾学生会比较容易一点。对，嗯哼。Okay， 那下一个问题是因为刚刚有提到塔斯马尼亚大学的奖学金读医学部是不能申请的嘛，那学生问说，那医学的话还有什么其他可以申请的奖学金吗？没有，对不起。 OK OK， 好，没有，对不起。好，没有问题。那我们就医学院没有奖学金呢，大家也都抢破头了，还有我们医学院今天也是满满满。对啊，所以不好意思。 OK， 就医学部没有奖学金这样。对，好，那最后一个问题是有学生问说，我大学是很久之前毕业的，然后现在工作中，请问硕士有限制年龄吗？十年以内，大学毕业十年以内。对。 OK， 好，那时间上关系，我们今天讲座就先到这边，那非常感谢怡安带来详细的解说。谢谢，非常谢谢林耀的安排。谢谢大家，谢谢谢谢，拜拜。